大家好，夏季我们养护下爪兰一定要做好这一步，经常给它浇一种水，有利于叶片长得多，枝条健壮。大家看一下，夏季高温，我这盆夏爪兰叶片呢长得非常多，而且呢现在又继续生长出新的叶片。这些比较长的叶片呢，我打算给它摘一下，让这个冠幅呢更加平整，下次开花呢才会更加匀称。为什么在夏季高温，我这盆夏爪兰还在继续生长，没有休眠呢？其实原因很简单，主要是把这盆夏爪兰放在28度以下、通风明亮的地方，温度高，植物呢会进入休眠状态，温度合适，它就会生长。为了让夏爪兰更好的生长，每个月用2枚磷，滴3-45滴，兑1000毫升的水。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直接给土壤浇透。2枚磷是一种土壤专用的杀菌剂，同时也是植物生长调节剂，能给土壤做好杀菌，减少病虫害的发生，夏爪兰才能更好更健康的生长。在夏季也能把夏爪兰养壮养肥，到了花期开出的花才会多。好了，再见。